过分浪漫，不太真实。这部戏找黄立行客串是为了省片酬吗？当然不是了。第一次拍电影，要拍吻戏，会不会不拿手什么的？结果吴亦凡说他特别拿手拍吻戏。哎呀，你还记得？这话你都说得出来？是的，导演，咱们不是说好那个是保密的吗？我要西红柿。西红柿现在吗？现在吗？现在吗？你确定吗？你确定吗？各位腾讯的网友大家好，这里是由腾讯娱乐腾讯视频联合制作播出的腾讯首映礼，我是主持人佑明。最近呢，有一部电影未映先轰动，因为不仅它电影的取景地呢是在欧洲最美的城市布拉格，而且它电影的各位主演呢是拥有全国最顶尖的颜值。当然了，他这位导演呢是大家都非常喜爱的一位导演，但是他之前出去玩了3年，他今天终于回来了，要带着他全新的电影回到各位观众的视线当中。接下来我们就要掌声有请出这部电影有一个地方只有我们知道的各位主创来到我们腾讯首映礼的现场，掌声欢迎导演徐静蕾，欢迎导演，还有我们的主演吴亦凡、王丽坤，还有我们的热依扎，欢迎你来，请坐，请坐，请坐。是的，我们今天终于把你们盼来了，导演，三年休息的还好吗？非常好，好大方了，终于可以开始干活了哈。刚回来的时候还有点不适应，现在差不多适应过来了。适应了，心情如何？除了累之外。我有一种马上就要试掉重负的感觉，但是也特别的开心，当然也会有一点紧张了，不过其实我还比较有信心，我觉得应该是一部很好看的电影。紧张是紧张哪部分？是口碑呢还是票房还是因为花了很长时间嘛，然后自己觉得也还可以，然后到真到电影院其实要接受所有观众的一些检验了，是，所以还是会有一点紧张啊。吴亦凡呢？我吗？我跟导演一样，也是，好紧张啊！现在会紧张，因为是你的这个第一次的作品，对不对？是的，是的，是的。同时也特别期待吧，对，没有一次这么期待过情人节的到来啊！今年终于有人可以陪你过节了，终于就是各位美女们可以陪你过节了。各位女神们，对，之前你们开发布会的时候，吴亦凡是有说过，这个电影如果破多少亿之后，你是。要给大家一个很好的回馈是吗？其实也就是这么一说了，其实导演满意了，我也就满意了，我就开心了。因为我们大家都很关心你，之前来上节目的时候就说你现在的腹肌是一块怎么样，已经时隔2个月了，你现在腹肌又变成2块或者更多块？现在10块。现在有10块了，导演赶紧帮我们检查一下有没有10块。我检查不好，自己来就好了。哎，九块。真的有吗？那一块是哪个？9块。那今天我们来到了现场，是要跟大家来分享你们的这个新电影。但是要分享电影之前呢，我们还是会给4位来设置一个小关卡。接下来，让我们掌声请出来自我们捷克的张天王。天王好，你好。天王，你可以开始唱歌了。我特意从意大利飞过来。你从河北来的吧？你啊，认真听啊。好，第一首歌。唱得特别认真，而且特别容易猜出来哪首歌。前奏我就不唱了。很赶紧吧你？我开口，开口。你想打他吗？还是没对，符合你的要求啊啊啊！是我自己想的太多，还是多？有人猜出来了是吧？来，吴亦凡。学姐是好了。我们已经好像有人猜出来了，猜出来了，导演有厉害啊！我完全没听，没听出来。对，光良的第一次，第一次，光良的第一次，我第一次爱你的时候。好，来，我们来听一下正确的答案是不是第一次。厉害，主要是唱的太好了，真的，这个
很难猜不中，真的像你说的刚刚那样。对，我们特别投缘，我们特别投缘。下一首歌也好好合作一下。来，掌声鼓励一下，掌声鼓励一下。吴亦凡非常厉害。就我们知道，这次好像吴亦凡是第一次演单亲爸爸，对不对？我这是第一次演电影，所以当然是第一次演单亲爸爸。是，为什么呢？有什么必然吗？没有什么。就是中间你要演这个角色的话，又是单亲爸爸，你要找这个感觉，应该还。很难啊，对不对？是啊，你还这么年轻，又没有这方面的经验，对，是挺难的。其实，这个角色本来应该是我的妹妹的，对。但是其实也是导演的想法，这样他会更丰富一些，也比较特别嘛。这个角色会，对，所以说就变成了我女儿，对。但是其实本来我真的挺大压力，因为确实不是一个父亲，然后也没有想太多这方面的事情。但是其实。接触过那个就是演我女儿那个小演员之后，就觉得她特别特别的可爱，然后你看到她之后就会有产生一种爱意，就是很自然的，所以就自然而然你就会相信，就觉得好像就像女儿一样那种感觉。所以拍戏的时候让比我想的要就是还要顺利一些，要顺利，对，不会想那么的难。 对， 对，因为我是觉得一凡外形条件非常好嘛，他第一次演一个电影很容易被人认为只是外形好而已，所以我其实给他希望他就是给他的难度挑战更大一些，对，所以就给他设置了这样的一个角色。但是你要说拍小孩跟拍动物都很难拍的，对对，其实小孩还挺好拍的，而且当时也是我看，就是网络上经常有那种很帅的爸爸和很可爱的小孩的，尤其是小女孩的照片，对，其实大家都看过吧，对，就是很有爱，站在手上，然后我就觉得真的，而且会让这个男人的形象一下子都不仅仅是一个帅哥而已，就会你会觉得他是一个很有男人的那种感觉，甚至你都会看到责任感呐、很多东西，所以我觉得放在一起是一幅非常美的画面，然后后来我们拍照的时候，事实也证明是这样的哈，就是这个人的形象完全又会不一样，因为他真的条件外形条件很好，想演一个只是帅帅的耍酷的，其实那个很容易。我会觉得他不仅仅有这个哦，所以要多加了一个层次在里面。对对对。当时导演找到吴亦凡的时候，是通过很多人的筛选吗？还是说你其实？你自己在休息那三年的时候也有在网上关注一些动态？没有，我一般都是要拍戏之前，然后就请我们公司的同事就说你们现在有什么比较好的小朋友来看看，然后做了一个 PPT， 然后都从一堆的照片里面，然后一眼就觉得哎，这个男孩很特别。他那张照片是什么？就是穿了一个白衬衫，好像在机场那张照片。然后后来我就找了几个人以后，我就上网去看了一些视频的资料，然后我印象比较深是看他快乐大本营，然后我觉得特别好，他动态的时候就是 hold 住全场的感觉，而且就有那种就是腥味儿，就是有那个气质，而且他的眼神非常有内容，对，其实是超出他年纪的那种内容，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演员挺重要的一点。到了现场有你就是调教他拍戏中间花的时间多吗？其实我们前面因为做了一些准备，因为根据他的实际情况，因为他在小时候10岁就去加拿大了，是吧？对。然后又到韩国，所以他说中文的机会比较少。其实他真的中文比我想象的要好。我以前觉得这种小孩，因为我见过很多，我在美国见过很多，就基本上中文是听不懂的，只能勉勉强强的说一点点。但我第一次见他的时候，我就发现他其实中文非常流利，但是生活中的流利和拍戏又要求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可能事先就准备了一些台词的训练。所以第一次的这个电影的经验就送给了导演。所以当时拍你在片场你会紧张吗？一开始会紧张。开始会有点紧张，是见到导演紧张，还是见到就是整个剧组的氛围会紧张？都还是有点紧张。那证明导演是不是现场有点凶？那倒没有，那倒是没有，但是可能还是不大一样吧。就你到了现场之后，你会就开始莫名的紧张了起来，然后导演喊 action 的时候，你就真的开始拍戏了。其实很正常，我觉得已经就他们已经非常好了。因为我想起我第一次演戏的时候，那真是连回头都不会回了，回头都是这样说徐静蕾回头，哎，就完全是这种。导演也有这种时候啊？当然有，因为每个人都有开始的时候。累吗？在布拉格拍戏的时候？不累，怎么这么好啊你们剧组。因为
对，特别开心我们。嗯，你们不拍戏的时候你们都干嘛？不拍戏吃玩，吃喝玩乐什么不干，什么都干啊。对，因为哎，你们剧组怎么那么好啊？我们经常周末的时候就在老城广场就相遇了，大家都出去玩，都在外面混呢。你们不是那种偷偷跑出去玩然后被导演逮到的那种人吗？不会，周末一块玩。哦，周末的时候。而且我愿意他们一起玩，因为希望大家有，因为一开始大家都不熟嘛，然后尤其是又都不是那种很自来熟的性格，所以我是很希望他们私下多玩一玩，多在一起。听说你还自己赢就造了一个局是吗？就是让大家可以彼此走进那个。对，因为一开始的时候就真的，其实像坤儿啊什么的，渣渣好一点点哈，他们坤儿这种都不是爱说话那种，都比较内向的。对啊，然后我就觉得是不是，我参考我自己哈，就平常我是一样，我喝点酒可能就比较放得开一点。所以我就想说带大家去个什么夜店呐、啊，然后玩一玩啊。做做游戏啊什么的，可能就熟悉了。我们的开机 party 是吧？啊，船上的，我们在船上，然后大家就都然后有当地的那个人打碟，然后我们开着船，然后喝点酒，因为太冷了，你知道吗？我们都穿还挺少的，然后大家喝点东西，然后。那个吴亦凡还被老徐控制不可以吃东西，然后我们还偷偷跟他说走，带你去吃，他说不，然后还怕被老徐发现，然后最后还是被我发现了，还是吃了是吗？对，然后我都忘了，但是有一天我看一个那个 EPK 的视频，然后就他在吃东西，我又把他盘子抢过来，然后拿叉子说还敢吃，OK。所以你有没有发现他们喝完酒之后，喝酒前喝酒后是两个人吗？我基本上，已经发现不了，因为你看不吃东西，对吧？因为我让大家少吃东西嘛，因为这样拍出来比较好，所以我要带头先不吃东西，然后把自己先给饿瘦了，然后要不然我让人家不吃，人家看你那么胖，你怎么还在吃？因为你也演戏，就说我嘛，是。然后喝酒也一样，就是。因为我怕冷场嘛，然后我自己就先把自己喝多了。他们到底喝完了以后什么表现，其实我不太记得，我只记得那时候我们在那个夜店嘛，布拉格一个很火的夜店，然后就已经开始就是玩得很开心了，然后就会有那种外国人就过来有点搭讪那种感觉，然后我就看远远的两个高大的身影就走过来了，还说就那意思就是你们是谁啊，这是我们的朋友那种，还挺会保护女生的那种感觉。对，所以你们在现场还要保护他们呢。对，你们没有被一些莺莺燕燕给围住吗？那个时候我们就会保护他们，我们是互相的，互相的是吗？保护是互相的，互相保护。所以这个时候就已经可以看出每个人的感情其实是有拉近的。对，还是有的，还是所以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好的过程，就是拍电影可能彼此的时候大家可能还不是那么的熟悉，但经过很多这个中间的调和，还有很多的这个一起经历过的一些事情，就会彼此走近。所以这个就大家很不容易，而且很多的这个第一次也都很难忘哈。所以刚才我们聊的这个主题呢就是第一次，接下来我们要进入到第二个关键词，但第二个关键词是什么呢？我们再次请出我们的张天王。怎么又来了？还要猜，再一次从意大利飞回来，真的大哥您辛苦了。下面这首歌我非常的喜欢，非常的喜欢。累吧，我一定听不出来。特累啊，我知道了。我说你来吧。我还没唱呢。我看见你。知道了吗？知道了。导演，你又不知道是吗？导演，太熟悉。导演醒了吗？导演。导演，你再让导演多听一会儿。我。街角啊，有一个地方，嗨，我还说好了，来，我们来看一下，来公布一下正确答案。都猜到了，哎呀，真是厉害！他们早就猜到了，对，哎呀，我说我没不怎么听歌，他们的意思一听就是不可能，这歌都没听过。这歌大家都不陌生了哈，相当的熟悉。然后肉肉唱的比原唱好啊，这歌真的吗？原唱要不要给我们还原一下？今天的谦虚就是骄傲。是啊，这歌是他自己创作的嘛？对对。所以而且放入了很多自己的感情在里面，对不对？我们看到这个，我们的封面，对对对对。
海报，哎，还挺帅的。这话不应该我们说吗？帅已经是一个不用说的共识了哈。是的，因为当时来录这个生日会的时候，哎，导演专门剪了一个30秒的版本，然后在现场就引起了轰动，然后现在我们终于可以看到这个完整版了。对对对，就看到会非常的激动，自己的创作，然后又是第一部电影的这个主题曲。对，嗯，当时我不就跟你说吗，像儿子一样这首歌。对，因为是第一部电影，然后也是自己第一首创作的歌曲，所以其实还是花挺多心思的，然后也是特别希望能够就是跟电影符合，然后能够有那种就是听歌能够想到这个电影的这种画面感的一种感觉吧。对，歌词还是他自己写的。是的，我觉得写歌词其实挺难的。我也曾经试图写过歌词，就很可怕，我就完全写不出来。其实导演也是有给我一些就是他想要的一些词语，所以我会用那些关键一些词，然后也加在那个歌里面。其实我只是给他一些意思，大意的感觉，主要还是他自己去对对对体会。对，自己。而且我们还有另外的那个照片，对不对？我们来看一眼，他这个，哎，那个画面，当时我们截，当然我们只截了一张图哈，但是这个是没少受苦吧？因为你要在拍水里头的这些戏。其实水里面拍真的还挺不容易的。本来我以为挺简单的，我就说那就拍吧。因为其实我可以提意见，我可以说不拍的，然后但是就是也是为了效果吧，然后就还是把它拍了，花的时间比较长，可能差不多拍了一个晚上，拍了一个晚上，对，但最后用的挺少的，现在开始抱怨了是吗？有点伤心，对，对，也还好，其实还是为了主要这个整首歌的一个 MV 的一个气氛氛围，对。因为我们这个整首歌的这个氛围跟我们的电影是吻合的，而且电影又是爱情片，又是一个很浪漫的片子。你们都是属于那种比如说生活当中或者是谈起恋爱来都是很浪漫的人吗？不是一个浪漫的人。我每次写剧本的时候要写浪漫桥段，我都要打好多电话问我朋友说有什么浪漫的事，哪位朋友啊，说来听听。就很多身边的朋友 不是特定的一个人。对，像我每次真的电影里那些，像以前的电影也是，这部电影也是，包括这部电影有一个桥段是那个红绳子，其实全都是真实的事儿。我自己会觉得过分浪漫不太真实，这个可能也是我很个人的看法啊。肉肉，你对于浪漫这件事情，你是属于一个什么样的态度？我的爱情观就是，我觉得有一句话说的特别好，长着翅膀的天使，是不是，那是我喜欢的理想型。他每次都长着翅膀的天使，我就觉得，就是有一个人来了，就再也没有离开过。怎么样，好吗？我们还没有回过神，又完了是吗？就是，对啊，就完了。你觉得就是是他就是他了，就是？对啊，就是这种感觉嘛，对吧？这也是一个爱情观嘛，是不是？好，所以你希望就是一步到位的那种。就是有一个人出现了，你就希望可以跟他一直往下走。对啊，这样多好啊，省事儿。从一而终的意思吗？就是有一个人，从一而终的意思吗？对，就是来了你就不能再走了，你就被我压住了。嗨，别这样。你就被扣这儿了，导演，你不要想歪。我没有想歪，好吧。我们男生的话题一般用词都比较夸张，所以你是希望说你就可以，如果出现这么一个人的话，你就可以对一辈子这样走下去啊，简单一些啊。我希望的最理想是这样的，因为要不然会比较累，会比较累。你会比较听妈妈的话吗？比如说你带回来这个人，因为现在可能年轻人会面临到一个问题，就是你可能喜欢这个女孩，但是你可能还要经过爸爸妈妈这一关。妈妈如果不同意的话，你会继续坚持吗？嗨，我妈，可能看情况吧。对，但是其实还是我觉得还是应该尊重父母的意见。但是就尽可能的，如果真的是遇到这么一个人的话，我会尽可能去，如果他不认同的话，我会尽可能去说服吧。但是还是会尊重他的意见，会问他，会问一下妈妈的意见。对，那你有做过浪漫的事情吗？没有啊，为什么又回去了？就比如说可以跟对妈妈或者是对于朋友，你会不会给他们制造那种惊喜啊？或者是比如说别人过生日的时候，娘过生日，那个我会，那个我会，生日啊，然后母亲节啊，送个花什么的，会。所以你会写那种很肉麻的贺卡吗？嗨，不会，妈妈从来不写，从来不写卡片，不写卡片，不写卡片，怕留下证据吗？为什么从来不写卡片？为什么？为什么送礼物不写卡片？因为写字不好看。你还挺务实的。那你会跟妈妈说一些比较肉麻的话吗？因为其实我们这边小孩都会比较，对不对？很难把那种爱说出口。你也会那种？我其实不会。你也不会？跟我妈说不出口。
还好啊。好朋友之间你会吗？好朋友之间，好朋友之间能说什么肉麻的话？不会啊，直接就损了嘛。也对对对，不会损，也不会损。就还好，就是朋友之间相处就是正常的相处了。但是我们知道你在片场是有给大家设定一些小的训练，对不对？会训练他们普通话跟那个绕口令。其实也就是一凡跟张超了。为什么是特定这两个男生？因为他们台词都很好，没有问题啊。对，都是很专业的演员，不需要。然后张超跟那个谁是，其实刚才讲了，他们有一些比较特殊的状况。所以我们现场还是来考验一下，这个是基础版的哈，应该没有太大问题。导演 OK 吗 ？OK 的哈。来，肉肉试一下啊！怎么是导演OK？ 不是应该导演来？导演OK 就过了，我们直接跳到你这边。我也OK， 我应该没，这个应该没什么问题。来，我们来试一下，我们从你开始。四十四十是十，十四是十四，四十是四十。莫把四字说成十，休将十字说成四。若要分清四十和十四，经常练说十和四。哇！导演，你可以吗？这个太简单了，太简单了。然后换一个男的，导演，你要不要先来一遍？好，这好难，这我也不行。黑化肥发灰，灰化肥发黑。黑化肥发灰会挥发，灰化肥发灰会发黑。黑化肥挥发，发灰会挥发。黑化肥挥发，发黑会发灰。哦，可以的，可以的。这个你念吗？我不念了，应该没有人想听我念吧。但是这种绕口令它是训练什么呢？唇舌的那个，就是像歌科滋滋吃，是这种前鼻音后鼻音，还有一些歌科的。像其实我上学的时候那个比较难的，像什么歌胯刮筐过宽沟过沟筐破刮滚沟隔沟过刮刮筐扣刮滚筐空割怪沟，那个我都觉得是小时候练的比较难的。像这种也比较难，但好一点点，还稍微好一点。而且每个人真的不一样。你有没有特别害怕，就是导演在现场会那种随堂考，比如说今天来绕口令，或者说今天来这个不能吃，就现场会那种随堂考，你会担心？不会，我没有那么变态。对，这样没有真的，没有真的，没有这样的。他只会布置任务、布置功课，让你们回去自己做功课。对对对，主要还是自己自觉一点嘛，对靠自己自觉。对。但是当时好像导演是有上网去发微博去这个搜索吴亦凡，然后就收到很多他的这个粉丝的留言。当时你有被他那些海量的留言吓到吗？想说哇，他人气怎么那么高？会，一开始会，一开始，然后会有好多小朋友来跟我说话，因为以前我微博是匿名的嘛，都是一些朋友在聊天，认识也都，然后突然就来了一些，就我就觉得我好像那个年龄层一下降低了快20岁的那个感觉，都是大概10岁、10几岁那种小朋友来讲话，他讲话方式又很不一样。一开始我其实是有一点不适应，就觉得怎么突然好小啊变得。对，然后后来慢慢，因为他的粉丝其实都就很有礼貌，是很懂事儿的那种。对，除了稍微有一点婆婆妈妈之外，要交代这个、哎、交代那个，一凡要什么穿暖一会衣服呀，让他吃够啊，要什么就好，我觉得好啰嗦呀。但觉得他们就很可爱，因为是真的是很喜欢他，关心他。对，他的那些妮妮们，确实，我今天录节目之前也是，我的那个微博又被刷屏了，然后就说他今天好像稍微有点不舒服啊，要关照他一点儿，然后说天气暖了。要让你穿秋裤，你穿秋裤了吗？今天天气冷了，天气冷了，然后让你要穿秋裤啊什么的。我就觉得比妈妈还妈妈的那种，对，那种感觉，超级关心他那种。对对对。但是他们有去到有漂洋过海去到布拉格那边看你们拍戏吗？有哦，有，真的有人这样飞过去那边？有，而且都是很漂亮的那种女粉丝。然后我们有时候开玩笑说，你找一个粉丝当女朋友吧。对，然后还跟他妈妈开玩笑，我都说过。但是这种行为会让他很感动，一定是，就是有那么多人支持你，然后他还能去到现场，就你已经那么远的地方拍戏了，然后他还能去到现场支持你。对。特别的感觉。你会把你不能吃的那些伙食发给他吃吗？哎，那倒不会，他们应该吃的还挺好的，布拉格东西好吃东西挺多的，就反正很感动啊。因为就是不管去到哪里都能看到就是支持自己的人，然后我觉得反正很感谢他们，很感恩。对，上次吴亦凡来我们这边录生日会的时候，我们就问到他说他拍这个戏感觉怎么样，然后戏里头有很多这个跟坤的吻戏哈，然后我们也在问说第一次拍电影然后拍吻戏会不会不拿手什么的，结果吴亦凡说他特别拿手拍吻戏，
哎呀，你还记得？这话你都说得出来？是的，导演，咱们不是说好那个是保密的吗？怎样，导演？他在现场拍吻戏，在几个月后你把他又翻出来了。没有，我是开玩笑的，导演，你原谅我吧。我以为你不会知道的。导演，他拍吻戏 NG 的多吗？啊？他拍吻戏 NG 的多吗？就还好吧。所以就很顺，对不对？就很还比较顺。然后我觉得妈妈比较那个，妈妈在旁边可能握紧了拳头。你在盯着。我儿子跟人家接吻了。库儿看到阿姨都绕着走是吗？有点。其实阿姨很好的，拍的戏的时候她。自己默默的就到旁边去待着，然后怕给我们压力。所以你会有压力吗？你要跟他拍吻戏？还好啦，就是大家还是给你营造了一个比较好的氛围，而且又这么顺手，对不对？男孩子相对来说会比较去主动一些、大方一点嘛，就是大家都有一个很好的心理状态。嗯，主要阿姨那么配合，所以我们现在看到成片那个画面还是美美的。然后你觉得剪出来之后效果是有达到那个看到那个画面就能营造出那种氛围的？我其实剪掉了一场吻戏，剪掉了一场。对，为什么？不是因为演的问题啊，就是片子整个节奏的问题。好的，刚才呢，我们第二个关键词就是有一个地方，最后一个关键词会是什么呢？来，我们掌声请出张天王。最后一首，为什么是张天王？他姓张吗？他姓张啊，然后因为我在意大利唱歌，所以我以为是说什么意大利和中国是一个小名，叫张天王，就是给他安了一个这样的名字叫天王，刚好又姓张。我要唱歌了，你唱歌吧。这首歌我也非常的喜欢，唱的特别不好，认真听哦。最后一次机会了。有一次足够。哦，知道了。好了，好了。关啊，是有意思，你让我唱完。好，哎，什么词来着？先走了。先走了，好了。你都猜出来了，我们都已经猜出来了。真的吗？这么厉害？你是天王，来，我们来公布一下正确答案是什么？等你爱我。啊，真的靠你了，我自己都没听出来是什么。唱的好听，是吗？好听。导演最有发言权，这首歌对你来说有特殊的意义。对啊。对我来说其实是就挺好玩的，因为当时大家都是小孩嘛，然后每天就在瞎混，也不知道自己在干什么，真的。然后导演也是，就是也不怕导演。第一部戏的时候很怕导演，第一部戏赵宝刚导演，我就超级怕他。他那么凶？他其实不凶，他对我很客气，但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就很怕他，因为我可能觉得自己不好，就觉得自己老是完成不了他的要求，所以我看到真的看到他就害怕。然后每天去出去现场就跟上战场，然后就死无归，送死，真的有一种去送死的感觉。然后拍到江爱的时候就胡闹了，大家其实都在玩，然后夜里都跑去要偷偷的那个晃过导演的房间，轻手轻脚然后出去玩，然后第二天都玩到第二天三四点钟什么，然后来拍戏，假装很精神的来拍戏，经常是这样的。所以那是一段很年少很青春荒唐的一段时间哈。但是从等你爱我到有一个地方，你觉得就是这中间的有一个时间的跨度，你觉得那个时候的那种感情观跟这个时候我们要传达的感情观，你觉得有变化？其实还好了，我没觉得有什么多大的变化。你说我个人吗？或者是就是现在我们这就是不同的这个世代的人，他那个感情观你觉得有变化吗？其实大家老说比如说现在的小孩越来越现实了什么，其实我没有觉得，我觉得大人们总是看小孩有点不顺眼，或者他跟你的行为方式不一样，就会容易被，因为80后也被人说过定性过，对，会垮掉的一代那时候说，然后现在又说90后怎么样。其实我真的没觉得，就像我小时候听齐秦的歌，我爸爸会说你为什么要听这个人，他头发那么长完全是个流氓嘛，就会有那种感觉。然后可能我们现在有时候看为什么男孩子要化妆，然后那个什么什么这种样子，然后就自己也会有点看不惯。是，但我觉得可能是因为我们每个年代的审美啊那种不一样了，所以也不能说就人家是不对，因为我们小时候也是被人家这样说大的。对。吴亦凡，哎，
很多的网友很喜欢你，然后他们会在各个不同的地方来捕捉很多你的这个画面，也会从你的这个微博上面捕捉到很多你的这个很小的细节。你是不是前两天又嘚瑟了？你又发了一个什么什么这个眼神，你们自己去品吧。给你个眼神自己体会是吗？对，你是经常会有这样的举动，就是让大家爆炸一下是吗？哎呀，没有，就是那天突然之间想给他们一个眼神而已，就是想给他们一个眼神。对对对对。所以接下来我们要考你一些瞬间，就是大家会捕捉到你的一些瞬间来考考你，然后来回馈一下我们的网友。好 ，OK 的吗 ？OK 的 ，OK 的。来，我们来到舞台中间啊，这样子就不是特别好了。我会给你一些指令。第一个，镜头雷达。第二个，完美测验。自己都觉得尴尬是不是？好，再来一个，移动画报，要移动哦。导演过吗？导演觉得很好笑哦。可以，都好。怎么都帅是吧？来，还有一个叫做雕塑型男。最后一个，机场时尚王。啊，先去机场。我们去机场吧，我们挪一下。对对，挪一下棚去机场。你在机场你是会很刻意的，也不是刻意，就是你是会很注重自己的这个外在形象。比如说你去机场你会也会捯饬一下，不像有些人可能穿着卫衣啊，就那种很舒服的装饰就去了。我自己是比较特别喜欢时尚。而且我觉得因为是公众人物嘛，所以我自己会比较就是希望是能够一直是有一个比较好的形象面对大众的，所以不管在哪儿我都会还是稍微注意一下，主要我自己也喜欢。觉得时尚是一个特别好玩有意思的东西。所以你就一定会随时随地的注意自己这个体态跟这个服饰搭配。也不会说随时随刻了，随时随地了，就是可能是去出去的话，如果说出门啊会有跟一朋友在的话，那肯定也要对他们负责嘛。那稍微就是穿一下，对，平时的话穿什么都挺好 看，就是衣架子，衣架子，对对对。平时自己在家的话，肯定就是随便了。对。像现在很多的网友在说你这种长腿男神，他有人说你这个数据有人说是多少，是130厘米啊？没有，也有人说是113厘米。你有量过自己腿多长吗？我自己是没量过，上次有一就是可能在节目活动中有量一下，好像说就是113吧。113。对对对。所以你对自己的腿长，他腿真的很长哎，对不对？他跟张超都属于那种长腿帅哥型。对，亮亮，对。就他俩只要一同时出现在片场，应该就会引起那种片场小女生的。绝对的，我们小骚动都是小什么？大骚动啊！骚动还好，但是就是都是亲妈粉，我们说都是亲妈粉。然后有一张照片，就是他在前面打篮桌球，然后我们随组编剧就是那种怎么了？那种表情，然后还怎么啦怎么啦？然后呢，就是对，眼神中充满着那种望子成龙的那种感觉，真的有这种感觉。就是一组都是亲妈粉，我们说都是我们凡凡怎么怎么样啊，怎么怎么样啊那种的。就多幸福，在片场那么多，就是都护着你，都爱着你，打个球都会别人在旁边目测，送出那种爱的眼光，也是有压力的。对，好像吴亦凡在片场，你也是会打篮球，会跟他们打篮球是吗？跟女生吗？我们当球。只能当球。他会经常现场就是开始没有，主要是有一场戏是打他打篮球。对对对。所以我们就都会去打两下什么的。他现场怎么样？他打得非常好。他是如果他小时候就往专业的发展，他应该是可以成为专业队员的吧。是的，他是当年拿过这个 NBA 少年赛西南区的冠军的。他是拿过这个篮球冠军的。对，让我看一下这照片，特别有那个架势，而且还有勾呢。这个是不是应该卡大头贴啊？就不能卡那么远了。你说球吗？怎么他在现场打球是不是很帅？你们女生在现场看，他好像还受伤了吧？是吧？还受伤？有看到过吧？那天受伤的时候我有看到。对。现场如果让你来两下，可以的吗？现在吗？
有球吗？有球啊，在这边啊，渣渣啊啊！没有，今天我不当球了。今天我们其实现场准备了几个篮球，要不要？我们请神谁来？哦，真的，哎呀，我们来传个球，然后让你来试一下你的身手，好不好？他们仨来，好吧，你们来吧。嗯，看你就传，对，然后你再传回去。哇，好有趣啊！哇哦！哦，好危险！这算是一个技巧吗？你自己来两下。谢谢，这球送给我了吧？送给你，可以拿走。哎，真的，太好了！你可以找到乐趣的。刚才也说有一个地方，是对于你来说的话，就是一个球场。非常喜欢打球。嗯，有一个小游戏，来看一下你们的默契，还有你们对彼此这个了解程度哈。啊，当然也是一个真心话的考验。嗯，但是这个会有惩罚，你们要做好准备。我们先请我们的张大师把我们的道具上来，我给大家讲解一下我们这个环节。我先来跟大家来介绍一下我们这个游戏的规则哈。我们可以看得到每个人面前都有一个空杯子，我们在游戏开始之前呢，你们可以往其他人的杯子里倒一些你们不想喝的东西。当然我们这里头有橙汁，有酱油，有苦瓜汁，然后反正就是有各种不同的可以降火的东西。然后呢，一会儿我们会有一个互相提问的环节，谁答的这个问题让我们觉得假，这个假的次数越来谁最多呢，谁就要喝下你面前的这杯饮料。您要不要试一下？那我觉得有，如果有一个人要牺牲的话，那肯定牺牲的就是你啊。你还不如主动一点牺牲算了。那你们要可以往他的杯子里倒东西，你们想选哪个？好可怜的，你们自己来吧，这个我下不了手。想残杀吗？倒吧倒吧。是的，那你们就往杯子里倒一点点好了。你们可以加这种饮料啊什么的，好喝一点，你们可以加一点点在别人的杯子。酱油兑一点饮料。来，你们可以不选酱油也可以。对。这是一个非常有爱的组啊，第一杯当然对我们太好了。 好的、啊、首先我们先请出导演跟渣渣好了。嗯，你们互相提问。好，导演你坐这边。 好来，准备开始。导演你先发问吧。你觉得我厉害吗？哪方面？他其实写的是严厉吗？啊，我觉得是有要求，工作有要求。有态度。你觉得假吗？想一下是怎么回事。因为这个刚才我们已经聊过了，对不对？导演现场严不严厉，这个我们已经聊过了。对，我们这几个是不是人美戏好？是。哎呀，太真了，这个真的是。来，两位请举牌。从来没听过这么真的。还是只能说真的。这个只能说真的。现在已经坐在旁边，怎么可以举假呢？对不对？而且非常真实，就是好看呢、啊。对呀、啊，就是人美啊，戏好啊。颜值最高的电影了，来。对呀、啊，导演。你喜欢跑步，你今年还会参加马拉松吗？喜欢跑步，但是今年不一定会参加了，因为之前拍电影，在老学这个电影之前的电影，然后有受伤了，所以。在之后参加了台北马拉松以后，以为自己没问题，后来发生了一些状况，所以导致其实在拍这部电影的时候也会有一些影响。太真实了，我去假真。好，这部戏找黄立行客串是为了省片酬吗？啊，这不是我问的，这上面问的。哎，我问你们，当然不是了。不是，我对不会就是。怎么说，不是杀熟的那种吧？我们是土豪剧组，怎么可能？对，吃饭都吃成那样了，哪能还在乎那个片酬？杀朋友的熟呢？对，越是朋友应该越照顾一些吧，对不对？所以大家在身边的具体原因就是。具体原因就是好玩嘛，因为每部戏都会找很多客串的人来。对。好，请亮牌，真真。这个我觉得你只有你们在剧组的人能看到的话才有发言权哈。好，还有吗？这也不是我问的啊。现在开始互相推脱了是吗？我总觉得也没有这道题。你觉得吴亦凡跟王丽坤未来有可能吗？
谨慎回答，我跟你说，这就不好答了。谨慎回答，谨慎回答，我跟你说，谨慎酱油啊，哎，干嘛学我的话？本来没什么，俩人一说谨慎回答，这个就绝对没这问题。在戏里面的话，其实我觉得他们已经对于爱情有一个非常，就是戏中的他们，嗯，但是戏外的他们，我希望他们也能都找到自己的感情上面的那种。反正爱情是一个特别美好的事儿。嗯，对。好的，导演，你要不要亮一下牌？最后，请三位亮牌。真的，他说的很真诚。耶、yeah ，有点假，对不对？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吴亦凡还有坤儿，来，我们来换一下位置。第一个问题是，你是高冷天蝎吗？我是。他是吗？高级冷笑话天蝎。你回答是。想好了，想好了。我是啊。我是，嗯，我是。好，我们现在要请举牌，你觉得吴亦凡回答真还是假？三二一，哎哎，我是天蝎座的呀。高冷，高冷，高冷，我很高冷啊。你高冷吗？也算高，长得高而已吧。因为哎，也对呀、啊、也挺真的、啊、也对的，也算真，又高又冷，就是又高，然后讲笑话又冷，因为心头前是这样的，是吧？你觉得你自己胖了以后好看吗？这是什么题？照片呢？那张照片我们收起来了。胖了以后，可能会变柔和好多。嗯，就我本来是生活中不太爱说话，以前很多人觉得我就特别难接触的那种。其实我就其实不是，可能胖一点，让人觉得更可爱一点，圆润一点，啊，比较更亲近，有亲和。这题都是在聊高冷是吗？有两个人，好看吗？回答问题，追问，重点是高冷范儿出来了。三二一，耶！你喜欢小鲜肉、肉肉等称呼吗？哦，吓我一跳，肉肉是小名嘛？肉肉是我妈妈给我叫的小名，然后所以说就直接在戏里面就也有用了，因为为了那个真实性，确实也是戏里面也有一位母亲，所以说就叫了肉肉。嗯，这小名是。妈妈起的，我也不好说太多啊，不能说太不满意，也不大满意，反正。然后，对，小鲜肉就还年轻嘛，继续努力。嗯，好吧，那我们就他的回答很诚恳了，已经诚恳吗？三二一，好可爱。所以接下来，接下来我觉得肉肉会伴随你很久。好，下一题，现实中失恋以后你会很沮丧吗？一定会伤心的，因为我觉得既然去练肯定是我是觉得是会用心的吧，会付出，你付出了你肯定会伤心难过。这题直接亮牌肯定是真的，谁失恋之后不沮丧啊？这个谁问的问题啊？这是啊，谁失恋不沮丧啊？第一次演戏，你在心里对导演或其他伙伴有过埋怨吗？嗯，如实回答。还真的没有。哎，导演从你的手里抢过那些食物的时候都没有埋怨，我只是很伤心而已。请亮牌，两位，三二一，真吗？真吗？给个面子吧，肯定是真的。这个，你觉得你自己是素颜女神吗？啊，你还是换刚才那个吧。对，还真不是，这真不是我问的。那布拉格特别好，因为我。拍戏是第二次去布拉格了，第一次我就特别喜欢，第二次播我们的电影，然后有一个特别愉快的过程，我更喜欢布拉格。我回答完毕了。为了不回答那个问题，多顺溜啊这题。好吧，这题肯定是真的，布拉格那么漂亮，要不然也不会选择在那个地方取景。 对，好的，两位过关啦。好的，刚才我们也反映出了每个人的这个感情的啊，两个大家熟不熟，好不好玩，在剧组对大家熟悉程度，所以我们一起来干杯。对，我们知道导演因为演员出身嘛，所以他特别能够体会演员，而且特别照顾演员，所以我们也知道，虽然你们去到布拉格那边拍戏，但是你们的伙食是非常好的，哦，对不 对？我们有现场的这个照片为证。完了，饿了。现在可以吃了吧？真的有点饿了。是不是早餐？早餐，早餐就这么丰盛？对，早餐是这样的。这早餐。对，这个是我们从这个工作人员手上拿到的一些照片。是哇，你们现场真的可以，比这多太多，比这太对，这是比这个还多，只是太小冰山一角而已，真的是。对，而且有甜品，有冰淇淋，然后有蛋糕，布丁，还有布丁都可以去选。
还有前菜，然后什么？怎么这么好啊？还有饮料，就是。然后那个盛饭的男生也很帅。就是重点，是你的重点。然后看着也特别有食欲。对。但是，一般剧组都是盒饭呢、啊，你们剧组也太好了。因为我是觉得，反正大家工作都挺辛苦的，然后又是大家全部来到那个一个陌生的国家嘛，嗯、那如果说。吃的好可怜，我觉得可能会更想家、嗯、然后就大家吃好一点住好一点，可能也包括住的，我们住的地方都是在市中心的地方，就是老城区的旁边，哦，这样的话生活就过得舒舒服服的，能比较开开心心的拍一个戏吧。开工的话状态会更好一些。对对对对，真的是特别的好吃，大家都没有问题了哈。但是做饭你们有问题吗？你们平时私底下是会做饭的人吗？我会做一点，渣渣其实还可以。哎，对对对，对，手抓饭他还会做。哦，对，新疆的那个手抓饭，那个要用油焖的，哎，那个是有点难度的。对。好的，欢迎回来，这里依旧是腾讯首映礼，你们没有看错。接下来呢，马上要进入到我们的爱心大餐的这个环节，我们四位分成了两组，要来给大家做非常精美的这个爱心餐。我们的食材就在这边，你们一会儿可以挑选你们想做的食材，就可以开始了。你们想做什么？导演想做什么？我们做，因为炒饭吧，鸡蛋炒饭好了。对，鸡蛋和蔬菜炒饭。好，好，这边呢，你们俩做什么？啥意思啊？又是给我们一个眼神，让我们自己去品是吗？给你一个眼神。就这俩要一块过日子，最后就磨叽死了，什么都没吃上。你们觉得咱们做什么呢？我什么都行。都可以哈，那就好的，我们不公布，好，那就不公布了。来看一下你们会做出什么。对对对对，来，现在开始来选食材吧。胡萝卜。你到底要拿什么？你想做什么？先抢到食材先。对对对。要不一会儿没食材。来，赶紧。这俩辣椒你们没兴趣吧？哎，已经拿俩了。导演已经开始切了，你还问他有没有兴趣？你要做什么呀？我先拿点食材。我们是一对的好吗？肉肉，你是来闹的吧？都是给我们的啊。做什么？刀？就是徒手掰黄瓜吗？啊，不是，那个想做炒饭、啊，可以削的吗？没有，他们做炒饭。还是那个刀有没有 PK 啊？哦，这边有模有样的这个。你是这样切吗？黄瓜。丁已经就是这样切的，没错。那儿当一个什么？那我的吧。哎，等一下，哎，我看一下，哎，我可以看一下吗？不要捣乱。哎，不要拿。哎，我刚刚拿那个。小孩，继续捣乱。哎，对，反正现在导演跟渣渣这边是已经确定了要做炒饭哈，然后锅怎么用？坤儿跟这个凡凡这边还是未知，你开了吗？啊，真的吗？开了，他直接拿出了盘儿就开始打了。你们俩打一下吧。感觉你是那种地狱厨师有没有？你的蛋好了没有啊？好了。我的鱼。随时可以供应啊，我这边蛋。然后开这个。有没有盖儿啊？我有点害怕。哎，没事。这样吗？哦，那边已经下锅了。我大家快看一下他们切的这西红柿，来吧，各种不规则物体，干嘛？就拿出来呀。哦，这样的。哇，糊了。西红柿，我要西红柿。西红柿现在吗？现在吗？你确定吗？这边太危险了，我还是离开一会儿吧。好了，可以。干了，糊锅了，要不要加点油啊？可以，就这样吧。我觉得可以关火了。好了，这个吗？怎么样？可以出锅了吗？可以了。你可以再尝一下，看可不可以。好，这应该底下放一个放个生菜。呀，还是没放肉。还可以。算了。真的假的？还行。还行哦。还行。不咸，咸吗？也不甜，哇，那就太好吃了，就很奇怪的味道，是吗？对，还行。如果要评分的话，给你一个8.5，哇，很高了，我觉得。哎，那不错，来。好啦，我们做完了。你们好啦，哇，他们也好了，差不干净。哇，卖相很不错啊，很好吃，你尝一个，我试一下，太好吃了，嗯，好吃哈。哎，等一下，有点咸，有点咸吗？放太少那个。好，请导演跟渣渣跟大家介绍一下你们的这道料理，爱心料理。营养健康蛋炒饭。
营养健康蛋炒饭，而且你看他们的摆盘特别有讲究，米其林三星级水准。好吃。来，我们来看一下这边凡凡同学跟坤儿介绍一下，介绍一下为什么你们来西红柿炒蛋。西红柿炒蛋升级版，升级版特别加入了各种的美国进口的那个材料，西红柿炒蛋 plus 就对了。还有一个三明治，这是主食，这是这个是布拉格专门就是打包过来的，空运过来还是新鲜的。我试一下，真的很好吃，特别特别的。威胁我，怎么样？好吃吧？可以的，是吧？好吃啊！我看上去好难吃啊！分咬一口，太别了，算了，我自己咬吧，自己试一下。你们都不吃，我自己。要我要尝那个西方人吃的那个。好，我们还没有尝那个呢。来，好吃，好吃吗？好吃，好吃，好吃哈。拌饭会很好吃。对，你们有饭，你们都是好吃，没有点真实的评价，比较没有人在管这个三明治是吗？好吃。没有人管三明治吗？正好有点没人管吗？我们都没看见三明治。好吃，我看一下你的三明治。大口一点。好，好吃吧？我还没嚼呢。我不错吧？哇，而且我喜欢甜的，它那个奶酪的那个奶酪放特别足，放了4块。谢谢我的草原英雄小姐姐，特别会做饭。不客气不客气，下次再给你做。好，所以我们今天的爱心厨房成功。好了，我们这个节目进行到现在，聊也聊了，玩也玩了，喝也喝了，吃也吃了，最后还是要落到我们最关键的点，就是电影上面。最后我们来跟我们腾讯视频跟腾讯娱乐的网友好好的再来推荐一下我们这部马上就要跟大家见面的电影。我们从渣渣开始吧。为啥好热？这个电影是一个让人对生活和对爱情都要抱有希望的一个电影。谢谢，谢谢热依扎。一坤，我觉得人都应该去多经历美好，去感受美好。我们这个电影可以给你带来很多温暖，很多美好的事情。到电影院里跟我们电影一起去谈一场恋爱吧。谢谢，谢谢立坤，一凡。哎，这个电影嘛，我觉得是必须要看的。这个电影，又有帅哥，又有美女，起来了，然后呢，对，就是先浮夸一下。重点还是这一部电影真的是，它其实，在情人节这个时期，真的特别适合，就是无论是情侣一起啊，还是你是希望得到爱情、渴望爱情的，或者是任何的一种状态，我觉得你都值得去看这部片子，因为里面的故事，不光是年轻人。父母一辈的、老一辈的都可以，都特别适合去看。然后它是可以给予你正面能量，给予你对爱的希望。你看完之后，你会有特别温暖的感觉。值得大家一起去看。谢谢，谢谢吴亦凡。最后，导演。我相信这是一部非常美而且非常感人的爱情故事。然后它讲述了两代人的爱情。应该会给这个冬天的情人节带来很多很多的温暖和美好。而且就像他们说的。我觉得看完以后会更加相信爱情。所以我们到时候一定要走进电影院一起来观看这一部非常大家非常用心去拍摄的一部电影。所以最后我们一起来到舞台中间，启动我们的黄金拍板，来预祝我们的电影有着特别好的票房，还有特别好的口碑。来，有请各位，3、2、1，我们一起预祝有一个地方只有我们知道能够票房大卖，取得特别好的口碑。谢谢各位来到我们的腾讯首映礼，谢谢所有的网友收看我们今天的节目，拜拜。拜拜，下期节目再见。